第11节，麻痹、震颤、咳嗽及痰液、胸痛及胸闷、心悸及呼吸喘。麻痹、震颤、咳嗽及痰液、胸痛及胸闷、心悸及呼吸喘，身体出现这5种病症时的表现。1. 麻痹是因掌管该部位的神经异常所引起，虽然日常生活常会发生，但是很多时候却是严重疾病的前兆，还是要尽早接受医生的检查。身体单侧麻痹，只有感到单侧麻木时，有可能是脑中风或脑脓疡等脑部疾病所致。一般脑出血时，一侧的手脚会突然麻痹，失去意识。脑梗塞则会经过几分钟或1天以上，症状才慢慢的呈现出来。左右对称麻痹会造成左右两侧对称性麻痹的脑部疾患的有脊柱变形、多发性硬化症及多发性神经炎等等。其中脊柱变形可能会造成尿失禁，多发性硬化症则是四肢末梢左右相同部位会有麻木感。身体局部麻痹，腕隧道症候群会有手指麻痛感。什么是腕隧道症候群呢？腕隧道症候群又称滑鼠手，是一种常见的职业病，多发于电脑包括键盘、滑鼠使用者、木匠、装配员等需要做重复性腕部活动的职业所患的职业病症，是指正中神经在传导到腕的腕隧道发生神经压迫的症状。如果是感到手腕到肩膀麻木，则要排除是否为颈肩腕症候群或是颈椎变形的问题。当老年人感到下肢麻痹时，可能是因为老化引起的腰椎变形。其他如糖尿病之神经病变及雷诺症也会引起身体局部麻木感。2. 震颤，暂时性或发烧时的寒战是常见的，不需担心。但是若常常发生持续性的颤抖，最好就医检查。静止性震颤，肌肉休息时呈现缓慢且明显的颤动，称为静态震颤，主要是因为大脑底部神经细胞群功能异常所造成，就是大家最为熟悉的帕金森氏病。姿势性、意向性震颤，做某个特定动作或要维持一个固定姿势时，会出现微弱快速的震颤，称为本态性震颤。每个年龄层都有可能发生，但老年人发作的频率最高。运动性震颤，在自主性动作结束时，如拿杯子，会有缓慢振动幅度大的震颤，称为企图震颤。主要是多发性硬化症或脑中风造成小脑功能异常所致。其他如威尔逊症或酒精中毒、药物副作用也会出现此症状。3. 咳嗽及痰液，要注意是干咳还是带有痰液，痰的颜色又是如何。很多老年人呼吸系统机能较差，经过2至3日，如果尚未改善，应早日就医。干咳，一般如果只是干咳，可能是上呼吸道的疾病。如果并有喉咙痛、鼻塞、发烧等症状，就要怀疑是否感冒。发烧超过38度，有可能是罹患流行性感冒。咳嗽带有痰液，一开始只是咳嗽而已，渐渐的有像脓一样的粘液状痰液出现的话，可能是得了急性气管炎。老年人常常因为感冒而并发成急性气管炎，所以要特别注意。不过很多老年人不会出现明显的咳嗽或咳痰的情形。咳血、肺癌、肺结核及支气管扩张症等常常会有咳血的情形。也有可能是因为咳嗽伤到黏膜，所以痰中含有血液。另外，充血性心脏功能不全，又称为心脏衰竭，会像气喘一样的咳嗽，咳出粉红色的泡沫状稀痰。4. 胸痛及胸闷，在警告身体状况的疼痛信号当中，以胸痛最具威胁性，带给人很强的不安感。会造成胸痛的疾病不只是心、肺疾病，还有胃溃疡、带状疱疹、肌肉疼痛等等。虽并非全都是紧急重症，但是一定要接受检查确认是否为重症。如果已经进入检查阶段，但是除了疼痛程度还是一样之外，还有其他症状出现，要早日就诊。循环器官疾病，当老年人出现胸痛、胸闷情况最危急的是狭心症及心肌梗塞。
大家都知道剧烈胸痛乃其典型症状，总觉得胸部好像被虎头钳夹住一般的疼痛，同时也会感到左肩及胸口周围有压迫感。特别要注意的是，有很多患有狭心症或心肌梗塞的老年人并没有很明显的症状。另外，心律不整也会引起胸痛，有不少心律不整合并有心肌梗塞，所以一定要彻底的接受检查。如果出现剧烈的胸痛，并且自胸部转移到背部、腹部时，有可能是罹患剥离性动脉瘤。图中展示的并发症恶心之胸痛，胃溃疡及胆囊炎常会出现胸痛伴有恶心感之症状。呼吸系统疾病，因为肺炎持续严重咳嗽会造成胸痛，如果发炎蔓延到泪膜时，会造成泪膜炎，也会引起胸痛。有发烧症状时，则罹患泪膜炎的可能性就更高。泪膜炎引起的胸痛，其特征是吸气时会更痛，所以可以借由深呼吸视其疼痛程度来判断。5. 心悸及呼吸喘，老年人的肺活量及心输出量较年轻人差，所以容易心悸或呼吸喘。如果症状严重或经常发生的话，最好赶快就医。心脏、呼吸道疾患，心脏或呼吸道疾病患者经常会有心悸、呼吸喘的症状。大致说来，出现水肿、尿量增加时，可能是心脏病；若没有上游症状时，可能为呼吸道疾病。充血性心脏衰竭则会有夜间频尿、呼吸困难、坐起来时身体要向前倾，呼吸状况才会改善的端坐呼吸为其特征。慢性阻塞性肺疾病及肺纤维化等呼吸道疾病，除了心悸以外，还会伴随着呼吸喘之症状。要记得，肺炎经常发病于老年人，所以当发现老年人呼吸喘时，要想到是否有此可能。其他疾病，呼吸喘及心悸检查后并无心肺疾病时，则要考虑是否为甲状腺机能亢进。甲状腺机能亢进还会有双手颤抖、体重下降等症状。其他像低血压、高血压、心脏神经问题也会引起心悸。在下一节中继续介绍病症特征，下一节主要介绍食欲不振、恶心呕吐、吞咽困难、腹痛病症。